茶道起源于中国，为世界学者所公认，但在何时由何人所确立，关于这一问题答案有所分歧。有人提出应是皎然，因为是他最早提出茶道一词，但更多学者认为茶道的最初倡导者是陆羽。他编撰的茶经虽无茶道之名，却不乏茶道之实。严格地说，是茶经为当时茶味饮确立了技艺规范和审美价值。历经1000多年，即或今日来看，茶经中仍有颠扑不破的真理。可以说，陆羽茶经的问世标志着中国茶道的出世。茶经是茶道之本，或者就是一部饮茶之道的开山经典之作。唐朝是中国历史上最为兴旺发达的封建王朝之一，这个时期疆域辽阔，国富民丰，军事强盛，经济文化空前繁荣，各行各业都突飞猛进，交通发达，文化生活空前鼎盛，学子士儒纷纷撰书立说，且农工商杂无一不涉。茶作为一种药物，也在此阶段正式入编中国首部，也是世界第一部由国家统一制定的药典《辛修本草》。名苦毒，名味甘苦，微寒无毒，主络疮，利小便，祛痰热渴，令人少眠，春采之。对茶的生物特性和应用方法做出了详细说明和明确规范。唐代茶叶生产扩大，种植面积与日俱增。据《陆羽茶经》中记载，唐时茶区共8个，产地包括1个郡和42个州。而当代的考证者认为，中唐时期茶产区远不止这些州县。有研究者认为，当时茶叶产区在大体上相当于今天南方各省的茶区分布格局。由于生产的迅速发展，茶叶的品类增多，品质明显提高，茶为饮也有了越来越广泛的社会基础。据《善夫经所录》所载，今关西、山东、吕岩村落皆吃之，累日不食犹得，不得一日无茶。由此可见，唐代茶风炽盛，从嗜茶者到研究者自然不乏其人。陆羽本是一弃儿，从小为净灵寺智积禅师所收养，学得一手煮茶技艺。11岁时，因不愿继承智积衣钵，逃离寺院，成为一名伶人。在辗转漂泊的演艺生活中，因其聪慧过人，得到净灵太守李奇悟的赏识，被推荐在火门山（今天门市佛子山）研读诗书数年。756年，年轻的陆羽为躲避安史之乱，背井离乡，最后定居浙江湖州，潜心研究茶事，并在皎然等友人的帮助下，前后用了近30年时间反复修改，铸成世界上第一本茶学专著《茶经》。相传陆羽的恩师智积禅师嗜茶至深，陆羽煮茶的手艺深得智积禅师的喜爱，甚至到了非陆羽所烹之茶不饮的地步。自陆羽逃离寺院后，智积常常怀念不已。有一日，皇上召智积进宫，命宫中名手煮茶，敬奉智积品饮，希望得到他的赞美。但智积只是尝上一口，便默默放下，不再饮用。问其原因，智积解释说，所饮之茶不及徒儿陆羽所煮。戴宗不服，密召陆羽进宫，命他烹茶，再由宫女敬奉茶汤
给智己品尝。智己照例只喝了一小口，立即惊讶地说：“健儿何时归来？”戴宗惊问：“何出此言？”智己笑道：“方才饮的是健儿茶。”从这个典故中，我们可以想象陆羽煮茶技艺是何等高超，茶汤香味是何等独一无二，令人经久不忘，回味无穷。也可见智己禅师评茶之道细致入微，高妙无比。陆羽一生经历过多次游历，先后考察和游历信阳、罗山、光山、湖州、四川、湖南、湖北等主产茶区，通过诸多产茶地的实际体验与考察，陆羽不断积累和提升了有关茶的培育、加工、制作以及饮用方法的知识和经验，还留心茶具、茶器的制作。若没有安史之乱，陆羽也许可以走科举成才之路，但当陆羽意气风华的年纪，安史之乱爆发了，战乱搅乱了陆羽的仕途征程，于是心怀报国之志的他便转向了专心编写茶经之类的著作，期待有朝一日能参加朝廷的野无遗贤试考核。因为天宝六年，唐玄宗曾诏令天下，通一艺者易经应试，想达到野无遗贤的目的。虽然在奸臣李林甫的操纵下无一人被录取，但这种举措无疑为战乱中的寒门学子指明了另一条成才的途径。因此陆羽基于对茶的痴爱，在战乱动荡年间专心著作茶经，也是有朝一日能为国效力的期待。总之，在当时的社会背景下，茶道的出世是必然的，就是没有陆羽也会有其他研究者担起重任。但由于陆羽一生的种种经历以及对茶的专注钻研，终使其成为茶道旗手。